江宜市日前有一名技师经过文化路甲民族路口的时阵，因为头前有一台小客车无注意直接挖出来，可这名技师险撇未赴当场摔车受伤。江宜市消防局第一分队接到通报了后，马上赶往现场，并且协助现场的伤者送医。该车上叫第一分队救护车到场之后，总共发现三名伤者，其中一名是大约二十四岁有姓的妇人，而另外两名分别是八岁男童以及三岁女童。救护人员随即对三名伤者进行评估，好佳哉拢只有受到擦伤，并无严重伤害。救护人员对三名伤者进行伤口处置之后，随即送往病院治疗。而根据了解，这名有姓的妇人骑奥托拜载八岁男童以及三岁女童经过民族路时，因为前方一台停靠路边的车辆横向窜出，让这名有姓的妇人险撇被妇人弄掉，也造成伊当场倒地。该市政府上级何民众驾驶车辆，也就是骑奥托拜时，随时注意前方车辆动态，并减速慢行，以确保行车安全。新闻台屏东市采访报道。在家吃喝玩乐，探索世界，您准备好了吗？旺 TV YouTube 频道带您网络漫游，深入嘉义。最在地的美食，最及时的新闻，最感动人心的故事，只要滑动手指，全部完整呈现。现在订阅还有机会参加我们的抽奖小活动哦，马上拿起手机扫 QR Code 一起加入我们吧。